我们第九讲谈文武关系，然后我们第十讲谈另外一个主题，跟官员官没有关，我们来谈兵，我们谈军人士兵，这些士兵士兵的处境。我们说中国历史上士兵的处境比较难以研究，我们多数的这个资料都是牵涉到上层的官员，对不对？军官。不过到了唐宋，因为随着传世的文献增加，所以我们大概可以稍微谈一谈军人地位的变化。我们在介绍军官的时候，我们跟各位说，从安史之乱以后，职业军官的权力扩张，然后到了唐代灭亡，唐代的晚期，黄巢之乱以后，军人的势力扩张，然后最后五代就是这些由军人建立的政权。所以唐代晚期，职业军官可以说掌握了空前的权力，但是军官掌握权力不代表士兵的地位跟处境有所提升，这是两回事，就是我们不要把军官的权力地位跟士兵的权力地位画上等号，因为他们毕竟是官，跟上层的官跟基层的兵士，我们应该要分开来对待。事实上我们看到的是相反，这个表面上军人对不起，表面上军官的势力在扩张，可是基层士兵的处境其实是在更加的恶化。代表士兵处境恶化的最明显的就是士兵的脸上开始出现了刺字，情面。情面成为控制军人的一种方式，这种现象在唐代末年开始出现。我们说唐代晚期这些职业军官掌握了空前的权力，但是不表示他们的社会地位跟着提高。军人权力的扩张主要表现在他们的一些非法的行为，那这种非法的行为其实是政府无力维持秩序下的产物，就是说军人的势力在无政府的状态之下在扩张，表面上他们的权力越来越大，可是事实上他们的形象越来越糟糕，因为你就是违法犯纪嘛，然后看起来你当然很有权力啊，因为你违法犯纪，然后你凭借着你掌握到的武力，凭借着暴力去扩张你的影响力，那别人怎么会因此而尊敬你呢？其实事实上更不尊敬你，所以武人的形象变得更糟糕，百姓更不愿意与之为伍。唐末五代是一个乱世，我们讲过，从军固然成为在乱世之中，当然是一个所谓的功名之阶，就是说你在乱世从军打仗，建功立业，但是事实上一将功成万骨枯，只有极少数的人可以成功嘛，这个乱世之中，在不断的战争，然后少数的人可以在这个战乱之中建功立业，取得权力，可是很多人都因此而受害。所以在唐末五代的战乱之中，多数的士兵跟平民其实都是受害者，当时的士兵往往是被迫从军，他们领导人用严酷的手段来逼迫他们来服从，而其中将士卒情面在他们逃亡的时候，这个轻就很容易来加以捕捉，就变成了当时的风气。根据宋朝人的说法，士卒情面的政策始于后梁的朱全忠，事实上并非如此，士卒情面在唐朝末年是非常普遍的现象，不是说朱全忠去发明的，这个并非如此了，当时各个地方的政权我们都可以看到把士卒情面的例子，比方说我们看这个例子，旧五代史的刘守光传记载朱全忠的对手刘仁恭、刘守光父子，他们也将士卒情面，天佑五年，这个对不起天佑三年七月，梁主就是朱全忠，梁太祖朱全忠自将兵攻沧州，营于长芦，攻打现在的河北地区，他的部队驻扎在长芦，然后敌人叫做刘仁恭，刘仁恭师徒屡丧，就是他的部队这个连接连的吃了败仗，这个损失惨重，
乃酷法禁发部内男子15以上70以下，各自被军粮以充之，屡屡为之一空啊！你可以看到这个，当不断的战败哈、啊，所以这强征所有的男性啊，都跑去当兵啊。好，这些男人被征召来去当兵，说他们部内男子无贵贱，病情其面啊，所以要在他们脸上刺字啊，刺什么呢？定霸都啊。都是军队的单位了啊，他说为什么称定霸呢？就是留人工巧，然后称王定霸了，成就霸业哈、啊，所以把士族的脸上刺上这个定霸都啊。那只有一种人可以享受稍微好一点的待遇，就是读书人啊，士人啊，士人呢不勤面啊，勤背啊，在手背上。那勤手背上的好处就是说，你可以把它遮起来啊，穿一个长袖的衣服可以遮。那勤面就没有办法遮嘛，对不对？然后总不能说这个每天都当蒙面侠，对不对啊？那士人刺什么？刺一心士主啊，就这样，我们要专心的为这个留人工来服务哈、啊，刺一心士主。所以你就看到这样的一个例子啊，就是强征百姓来当兵，然后在他们脸上来刺字。那为什么哈、啊？当时的这些军事的这个你说称之为军阀也好，军事的指挥官也好，他们会想要这个。在士族的脸上刺字啊，这当然是一个有趣的问题。为什么在这个唐以前我们看不到啊？说为了控制这个士兵啊，就在他们脸上来刺字啊。所以追究为什么勤面会变成当时的风气，恐怕还是跟唐代的社会风气有关系啊。唐代社会上面哈，凭借着血气之勇，游走于法律边缘者多。刺青纹身，就是说这个社会上这些边缘人呐、啊，就称之为什么不良少年啊，这种强盗土匪啊，哈、啊，在唐代哈、啊，经常这个有这个纹身刺青的这个风气啊。那在现代社会，大概在过去也是这样子啦，哈、啊，在过去，你说这个在十几二十年前，这个你看到人。身上有刺青，你大家都觉得这个人绝非善类，对。可当然现在就不是啊，现在大家很多年轻人没事就在身上刺一个这个，刺一个那个嘛，哈，对哈。然后或者买一个纹身贴纸来贴一贴，对不对？哈，对，这风气改变了啊。而过去大概只有这个，你大概是游走于法律边缘者才会去刺这个纹身刺青。那唐代也是这样啊。那唐朝末年，这些崛起的这些地方的军阀，往往出身非常的低微啊。不出分什么贫穷的，就是平民啊，贫穷的这个农民，或者什么盗贼啊，或者这种流氓啊，哈，他们常常就是这样的一个出身背景啊，所以他们就把这样的风气带进了军队里头啊，用这种刺青来控制士兵啊。当然，在唐末五代啊，这个刺青的这种勤面刺青的功能哈，并不止于防止逃亡。它同样有宣传跟鼓舞士气的功能啊，因为当士兵脸上有相同的符号，可以强化士兵的认同，来促进他们的团结。所以我们举一个例子啊，还是一样，跟朱全忠有关系啊。这《旧五代史》里，《朱汉兵传》哈，朱全忠手下的大将朱汉兵啊，然后梁主之公晏云也啊，晏云也啊，这个晏云就现在山东这边啊。说朱全忠攻打山东，哈，当地的军阀哈叫做朱瑾，哈，朱瑾为了对抗朱全忠，哈，募骁勇数百人，刺双燕于其额，哈，在额头上面刺两只燕子，哈，号为燕子都，哈。这个燕子都是骁勇朱瑾手下的骁勇善战，哈，所以可以想象，在他们脸上刺双燕的目的不在于他们。防止他们逃亡，并不是说啊，因为怕这些骁勇善战的人逃亡，所以我在他脸上刺燕子嘛啊，显然不是，因为这些人是他手下的精锐啊，当然是对他非常善待的这一群人啊，所以在他们脸上刺上一额头上刺双燕，应该是要强调这些人骁勇善战啊，说他们这个在战场上这个行动敏捷，就好像燕子一样啊。所以他的目的是在于宣传跟强化士兵的认同啊。好，朱全忠听到这个消息哈，梁主闻之，一选数百人，别为一军，号为洛燕都，属汉兵为军使，当时末为朱洛燕啊。
所以 朱全忠听到说啊，朱瑾有落雁子都，他就成立另外一支军队叫做落雁都，哈，说你们有雁子都，我就把你们落雁都把你们全部都打下来啊，全部都这些雁子一只一只打下来啊，然后派这个朱汉兵作为落雁都的指挥官啊，所以当时朱汉兵的外号就叫做朱落雁啊。你可以看到这样 的记载，所以很显然这个当时这个在士兵脸上刺字也有这种啊作为军事宣传或者说这个鼓舞士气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啊。不过无论如何，这都显示哈，在唐末五代哈，在士兵脸上刺字变成衣食的风尚啊，这个过去从来没有发生过的事情，在这个时代开始出现。那为什么这个现象很重要哈？这因为秦面它会造成军人跟平民在视觉上有所区别啊。秦面我们刚才说了，秦面跟刺手啊，它意义就很不同。因为如果你刺在身体的其他地方，你是很容易遮蔽；可你刺在脸上就很麻烦啊。你刺上去以后就，第一个你可以想象，以古代的那个医学技术，你刺得清。这个很难洗掉，对不对？很难把它除掉。当时有没有什么雷射，对不对？你现在说这个今天刺的这个我爱某某某，然后明天去打个雷射把它移掉，因为怕因为那个某某某可能不爱你了，对不对？就要把它移掉，这个就算了，对不对？好，可是你古代这个刺上你又除不掉，好，然后又遮不没有办法遮，对不对？然后不能每一个人都变成蝙蝠侠，对不对？好，所以它就造成了这种一望即知的区隔啊，脸上刺字的人就不是平民嘛，啊，就是军人啊。一般的百姓，一般的平民是他就不会脸上不会有这些东西啊。它使得军民的分离啊更加的确立啊，就是兵跟民啊，它变成一个更清楚的不同的群体。到了宋代。情面的这样的一个是军人情面的这个政策被持续啊，它导致了一个结果，就是平民他都往往因为这个怕被情面而拒绝去当兵啊，就是说对他们而言，这个当兵往往是一个一辈子的事情，不能够改变啊，因为你一当兵就被情面了，以后就没有办法再回到这个平民的身份。所以宋代在战争的时候，想要强征平民当兵的时候，往往都会加以妥协，就是从情面改为刺手，就是说要这个征招募的军人，他就在上面脸上刺字。那这种因为战争而临时招募的平民，往往就在手上刺字而已，不刺在脸上，因为让这些人到了战争结束以后，他仍然可以。回到平民的身份，所以情面在军人脸上情面的事情，它就造成兵民分离的更加确立，那也就导致平民多半不愿意来当兵啊。到了宋代，军人多半来自于无业者或者这个贫穷无以谋生的人才会要去当兵啊，才会愿意接受这个刺面的这样一个在面上刺字的这样的一个事情。所以结果是军人的职业化倾向越来越明显啊，所以北宋的文人就说，他说自古有四民，至今有六民啊，说古代百姓的区别有四种百姓，就士农工商，对不对？四种百姓啊，到了北宋的时候，北宋人就说，他说我们现在啊，从四民已经变成六民，那多的第五个就是兵嘛啊，兵已经变成一个非常特殊的群体。那各位要不要猜一个第六个是什么？在宋代社会上面也有一种人，他一眼看过去就知道他不是一般人，他的外表就跟一般人不一样。这种在我们社会上也有啊，对，你一看，今天你在工作上看到他，你就知道他跟你不一样。不是胡人啊，不是胡人是种族的问题，奴隶也不是，有社会上有另外一种人啊。你又往那个。往下想，你又往上想，就是说你就是社会上有一种人，其实大家看到他其实蛮尊敬他，可是他一看就知道跟你不太一样。僧人，对，僧道啊，僧跟道，因为他们这个
他们的穿着打扮就跟一般人不一样，那僧人又剃头嘛，哈，对，僧道哈，所以宋代人就说他们有社会上有六种人，哈，士农工商加上兵跟僧，哈，就变成这种特殊的群体，哈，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这社会的改变，哈，对，哈，到了宋代，哈，好，我们刚才讲的是情面，哈，情面导致了，一般的平民不愿意来当兵。那什么人来当兵？我们刚才讲过，一种就是穷人，好，穷人会来当兵；另外一个，罪犯，啊，罪犯从军变成宋代军人的一个主要的来源啊。那为什么会产生这样的一个结果啊？这还是要回溯到五代，五代时期朝廷的更替快速，我们说一个朝廷能够存在超过十年就已经算很了不得了，哈，很多都存在不超过十年啊，使得军队缺少制度化的建立啊，因为皇朝更动太快了，哈，这个要什么制度啊，建立制度太难。五代是一个地方权力很大的时代，哈，这个因为是分裂时代，哈，各地的藩镇哈往往自行招募军队。中央军跟地方军的区别不是很清楚，因为什么呢？因为一个藩镇往往得胜呢就成为天子，那他的部队就从地方军又变成新的中央军嘛。不过这样子的一种现象，就中央衰微的这样一个现象慢慢的开始改变。从后唐的明宗时代开始，中央禁军的实力就开始加强，最后的结果是中央禁军的效忠与否往往成为决定天子人选的一个决定性因素啊。这一支禁军他们怎么样决定他们的效忠对象呢？往往就是看谁给他们的赏赐比较多，或者说看哪一个军人比较有，哪一个将领比较有前途，他们就效忠谁啊。从后唐一直到北宋政权啊，北宋政权的建立啊，这一段时期的这个政权的更迭，经常都是这个禁军改变效忠结果啊。比方说，大家都知道这个北宋政权的建立，赵匡胤陈桥兵变，黄袍加身，对啊，这个故事大家应该这个都听过，从小就听过啊。啊，兵变谁兵变？就是禁军嘛，禁军兵变，然后拥立他们的这个将领，禁军将领赵匡胤，然后变成新的天子。所以这一支禁军变成一个这个造王者啦，用我们现在话来说啊 ，the king maker 啊，就是说这禁军支持谁，谁就当天子啊，变成这样的一个现象啊。那你可以想象，当上天子人当然想要解决这个问题啊，这个禁军拥立了天子，那这个将领当上天子以后，当然想说，那我怎么样牢牢的掌控这个军队啊，让他不要再这个改变心意去支持别人啊。后周世宗是最第一个皇帝开始想要整顿这个禁军的啊。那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他即位之后就发生了一场战争，叫做高平之战。当时就有一批禁军啊临阵脱逃啊，害这个皇帝差点这个完蛋啊，这个差点害后周军队要战败啊。所以在这一场战役之后，这个皇帝就开始对禁军严加整顿啊。在高平之战临阵脱逃的七十几个将领全部被杀掉，一次杀七十几个这个军官，杀了七十几个军官，严加整顿，然后淘汰老弱。那好，你这个淘汰那么多人，那你靠谁什么来补充？这后周世宗就发展了一个新的政策，这个政策就是罪犯淘汰这个他认为不适任的禁军。那用什么心血来从何而来？赦免罪犯。这种以赦免罪犯来当兵的做法，在这个地方上早就这样做了，但成为中央的政策却是从后周世宗开始。就是说第一次我们看到这个一个皇帝他公开的去推行一个政策，就是犯了罪，犯了死，特别是死罪的这些人全面性的赦免，然后把他们送到军队去。后周世宗认为什么样的人才是好军人？后周世宗说什么样的人是好军人？有勇气的人。那什么样的人证明他有勇气？杀人犯。
这事实啊，对不对？好，我们今天叫各位说，来，我手上给你一把刀，然后你把你隔壁的人宰了，这个，我想我们在座当然没有人做得下去了啊，对啊，就是说这个，你给我一把刀，然后叫我把隔壁人宰，我手都发抖，那刀都握不住，对不对？哈，这个，所以这个一般人都是这样子嘛，哈，所以后头是说对，没错，一般人都不敢杀人啊，所以敢杀人的人就是好的军人啊，因为军人的工作在他看起来就是杀人啊，对，敢杀人就好军人，所以杀人犯、强盗犯。就是最好的军人，这些人全国性的赦免，啊，地方上政府里头抓到这些强盗犯，就送到京城来，啊，就把他这个送去当兵，啊，所以当时的记载说，啊，很多人早上杀了人，晚上就变成了这个士兵，啊，然后呢就被放出来在街上走，然后他的仇人就是被害人看到他，被害人的家属看到他。不能把他怎么样，这样啊，变成这样子一个状况啊，就是说，因为他杀了人，然后他不会被判刑啊，他是被转化成军人啊。但我们现在看起来这是一个很荒谬的政策了哈，可是这样的做法就被北宋皇帝所继承。比方说，我们看到北宋太宗他在对这个契丹哈就辽来作战的时候，就下令地方政府。将强盗免死送京城为君，啊，你看同样的做法，啊，就在古代强盗都是死刑了，啊，犯强盗罪都死刑，然后这皇帝就下令所有的强盗都免死送京城为君，啊，然后到了他的儿子，啊，这个宋真宗的时候，也是为了对契丹用兵，就下令边区的罪犯跟恶少，啊，把他们组织起来，啊，成为军队，同样的政策就是认为罪犯是好的军人，啊，要罪犯来当兵。到了宋代还有另外一个新的制度，就是成立所谓的劳成军。什么叫做劳成军呢？就是以当兵作为一种刑事惩罚的手段。你犯了罪，这个罪不至于死，这个罪到是拘禁，那就是说你要被关起来，处多久的徒刑，处几年的徒刑，然后这时候你在坐牢，那坐牢的时候做什么呢？就是去做当兵，啊，你坐牢，你从军就是在坐牢，所以叫做劳成军，就是有一种士兵，他们为什么来当兵？是因为他犯了罪，然后必须服几年的徒刑，那在这几年里头他们都是士兵，所以叫做劳成军，所以把当兵作为一种刑事惩罚的手段，所以结果就是士兵跟罪犯的身份可以互换，你可能因为是犯了强盗罪然后被赦免死刑而成为军人，你可能犯了一些一般性的罪然后被判了几年的徒刑，那在这几年里头你都要担任劳成军，所以你就变成士兵。那各位我想大家都可以想象，当军人跟士兵的身份是可以互换的时候，士兵的形象一定变得很差嘛，啊，今天假如说我跟你说，啊，我们现在这个你看到的军人绝大部分都是，罪犯，那你走在路上看到军人的时候，你看到他你一定心想的，这个人过去不知道做过什么什么坏事，对不对，啊，你一定想离他远一点，对不对，啊，所以这种把罪犯送进军队成为普遍现象以后，啊，一些文官开始提倡，啊，说我们为了有效的安定社会，我们应该把社会上有守无业之徒都招纳进入到军队里头，以便对他们加以控制，啊，就是说要稳定社会，啊，稳定社会的秩序，在宋代的文官看起来有一种方法，啊，就社会上这些游手好闲无所事事的人，啊，是想办法把他们招募到军队里头，让他们去当兵，然后就因为你让他们加入军队以后，你就可以用军队里头的法规来控制他们，那他们就不会去作奸犯科。所以到了宋代，我们看到当发生了严重饥荒的时候，一些文官就开始提倡说，现在有很多的饥荒的百姓，他们没有工作，没有食物，那怎么办呢？就想办法招募，啊，让他们加入军队，啊，就变成当时一种稳定社会秩序的手段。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
不论招募来的士兵是不是真的都是所谓好勇犯禁之徒啊，就是说这个都是这些犯法的人啊，至少在文官跟文人的心中，这些人都是可疑的啊。也变成这样，就是都视他们为潜在作奸犯科。那结果就是在文官的心目中，他们对士兵有很强的敌意啊，因为觉得这些人都很危险啊。所以特别强调要防范士卒为乱，防范士兵为乱。他们特别强调要用严刑峻法来维持军队之中的上下阶级，就是军官跟士兵的阶级区分非常的严谨，士卒要被牢牢的控制。这种强调严刑峻法跟上下之分，就成为宋代统军理念的主流。在宋以前，我们看到提倡理想的将帅、理想统御士兵的方法是强调将帅要跟士卒同甘共苦啊，可到宋代就不是了啊，强调同甘共苦的这样的声浪就减少了。现在强调的是军官跟士兵要区分严格，对士兵要严刑峻法，毫不宽待啊。宋代我们在一般的印象里头，这是一个宽大的时代，文官犯法极少被杀戮，这个跟我们以后讲到明代非常的不一样，这个明代这个官员犯法常常就被杀了，可是宋代不是，宋代强调这个为政要少杀人，所以这个官员犯法最多常常就是最多就是剥夺他一切的职务，不会把他送处以死刑。可是这样的做法有一个例外，就是对士兵啊，宋代士兵要是谋反是全家诛杀啊，所以一次士兵发动叛变被镇压弥平之后，诛杀的人数可能上千啊，这是在宋代非常特殊的啊，就宋代为政府强调少杀人，可是他们对于士诛杀谋反的士兵从不手软啊，这是一个有趣的例外了啊。可能你就反映的就是这种心态，就是认为士兵太危险，一定要严刑峻法，让他们乖乖的听话，不能够稍加纵容啊，认为一纵容就会不可收拾啊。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在这个时代当士兵，其实在处境当中真的很不好了啊，不受重视啊，没有地位。然后又经常这个面临这个严刑峻法的这种控制啊。我们刚才谈的都是宋代士兵地位的这种低落下降啊。在宋代军队发展上面有一个另外一个特殊的现象，就是军人的非战斗任务变成普遍化啊。那我们一般印象中，军人最主要任务就是打仗啊，可是宋代。对于宋代并不适用，宋代有一些士兵他们从不打仗，他们也不会打仗，因为他们的任务就不是打仗啊，这我们称之为专业的劳役军啊，他们的工作是劳役，服劳役而非作战啊，他们不是战斗部队啊，这怎么来的啊？这种专业劳役军的成立跟宋太祖的政策有关系啊，宋太祖即位之后，他重新的整顿国家的军队，他最主要的目的是要收这个地方的兵权啊，要让把地方政府的兵权让他重新回到中央的控制，所以他开始全国性的整顿军队啊，全国性的去调查各个地方政府的现有的军队，然后调查了以后把所有的军队区分成两种，一种叫做禁军，一种叫做湘军啊。所谓的禁军就是指有战斗能力的，好，有战斗能力的士兵，他就被划为禁军，受到中央的控制啊。那留下的那些没有战斗能力的军人士兵，就被重新组成，称为湘军。由地方政府来管理，也就是说宋太祖采行这样的政策，他在军队里头去区分禁军跟湘军，
有战斗能力的禁军由中央控制，没有战斗能力的湘军由地方来管理。那也就是说，最主要的目的当然是，让中央可以有效的掌控这些有战斗能力的军队，让这些军队不会起来为乱。可那为什么在这样情况之下要成立湘军呢？为什么这些没有战斗能力的军队要让它存在，然后让地方政府来管理这些人？这当然是一个不得已的结果。为什么这样说？这是由于从唐代中叶以来，当兵就变成了一种职业，就是以招募为主，士兵主要的来源是招募，他们是拿政府的薪水，然后他们长期的服役，军事的工作变成一种长期的工作，变成一种职业，这样的体制存在一段时间之后，就会产生一个不可避免的现象，就是军队里头出现冗员。各位可以想象，军事工作是一个相当危险的工作，不管在平时跟战时从事军，在军队里头，它都有危险性啊。这个如果各位你说哦，这个我不太理解什么叫军队比较危险哈，你去看那个保险公司提供的保单哈，如果你曾经保险过哈，你保过人寿险什么人身险啊，那保单上面都会有一条这个除外的条款，说你的职业不是军人哈，就是说如果你是军人的话，我们就不承保你的保险哈，就是说因为军人他天生这个工作的性质就是比较危险哈，因为你长期会接触到一些容易产生危险的东西啊。军事工作因为比较危险，所以它比较容易造成人身体的伤害啊。一个人他待在军队时间长了以后，他往往因为战争的因素，或者因为训练，或者因为疾病，造成他身体的残疾，而让他失去了这个行动啊，或者战斗的能力啊。比方说，我可能就不小心啊，不一定战斗啊，这个把我的手弄断了几根手指啊。有的时候可能因为战斗，有的时候可能不是因为战斗啊，我可能在整理武器的时候不小心割到自己啊，怎么样发生什么意外，我的手指头就断掉啊。那你就说这种人当然就没有战斗能力了啊，这个又当时又没有技术把他接回去，对不对啊？可以说呢，这个人他失去战斗能力以后，他怎么办？你说好，你没有战斗能力，你就离开军队啊？那请问他离开军队以后要吃什么啊？他可能已经在军队里头十年、二十年了，你叫他转业啊，谈何容易啊？所以这种人他就会继续留在军队里头，成为军队里头的冗员啊，就他不能再作战了，可是他仍然留在军队里头。我们知道后周世宗整队进军的重点就是在淘汰老弱不堪战斗者，但是士兵入伍已久，不容易改业，所以宋太祖采行的另外一个做法就是留着这些不能作战的老弱，而让他们划归成为湘军，然后让他们干嘛？让他们打杂，让他们应付地方政府的各种需求。比方说地方政府需要有人送公文，需要有人扫地，需要有人去掏水沟，需要有人帮他搬东西，不管那个是什么东西，搬米搬砖搬什么，那这些人就可以来做。这些人也许没有办法打仗了，可以叫他扫扫地，送送东西，跑跑腿，他有能力做。最大的好处是有了这些人来承担各种杂物以后，地方政府就不再需要征调平民的人力啊，因为你要征调平民非常的麻烦，平民散居各地，你要把他找来啊，可能就已经半天过去了，因为在古代没有什么电话，不是说哦，我今天要一个人来衙门帮我办事，我打一通电话他就可以来啊，你派人叫他来，那可能就已经过了半天一天啊，所以非常的麻烦啊。可有了湘军以后，大家都觉得非常的方便，因为湘军都住在军营里头，我今天要十个人，我就派人到军营里头去叫说，哎，你们派十个人出来帮我做什么什么事情啊，所以地方政府觉得非常的方便。而这些原来在军队里头无事可做的冗员
也就得到了这个他们可以发挥的这种机会了啊，就他们不再变得那么的无所事事，他们至少可以做一些事情啊，然后他们也可以继续留在军队里头，然后他们可以赚一点薪水养活自己。所以当宋太祖推动这样的政策以后，把湘军当成一种专业的劳役军，大家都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政策啊，所以这样的做法就被继承了下去，而且湘军的数量持续的增加，因为各个地方政府觉得这些人很好用啊，我们可以想办法养这些人，这些人薪水都不高了，因为他们也不能作战啊，没有什么这个身体也不是很好啊，对，不需要给他们太多薪水，他们可以维持温饱就好了，可是他们可以从事各种的杂务，所以在宋代有湘军从事各种的劳役。那另外一方面呢，被视为战斗部队的禁军也经常从事各种的公共建设，特别是大规模的公共建设啊。这是因为禁军身强体健，而且他们都驻扎在固定的地区啊，他们集中在一起。当政府，特别是中央政府有大规模的这个公共建设要执行的时候啊，就很容易想到去调动这样的人力，因为这些人调动起来很方便，而且这些人身强体健，好，很有效率啊。所以最常用禁军来做什么呢？整治黄河堤岸啊，因为这个黄河是中国历史上一个大问题啊，历代中央政府都面临这个问题，黄河动不动就决堤啊，这个而黄河要整治的时候都不是小事情啊，因为黄河又长啊又宽啊，你要整治黄河一定都是动员超过万人甚至十万人的这种大规模工程啊，那最适合以禁军来担任，我们说因为他们人数多，然后要有这个又有效率啊，所以整治黄河堤岸、修筑城墙，或者在京城里头要建设宫殿啊，就经常用禁军来从事这样的工作啊。所以理论上禁军是战斗部队，可是事实上呢，在没有战争的时候呢，又被这个用于各种的公共建设的这个活动啊。那至于在地方上的湘军，他们从事的工作呢，更是五花八门啊。湘军是一个通称啊，就是说这种不打仗做劳役的军队，我们就称之为湘军。那事实上，他们有各式各样的名称哈。这个我们在文献上可以找到湘军的名称，还有几十种啊，就可以看到几十种啊。那太多了啊。我们举几个例子啊。就湘军他们都有他们的各自的特殊名称啊，比方说有一种湘军叫做撞城军啊，那顾名思义就是让城墙头好撞啊，就是这个维修城墙用啊。你说他们修筑城墙不是 啊修筑城墙往往要大量的人力啊，这种城墙盖好以后，你要想办法日常的维修，让它不会损坏啊，这个叫撞城军啊。然后另外一种叫做桥道军，顾名思义，整治桥梁道路啊。还有什么作院军啊，就是做来生产武器啊，这个生产这种各种军队后勤的需求啊。河清军啊，专门挖水沟的啊，清理这个河流的淤泥啊。然后甚至呢，比方说我们看一个方志叫做咸淳临安志啊，就记在这个杭州城的这个方志啊，以后记载呢说孝宗啊，南宋孝宗有一天觉得西湖太臭了啊，你知道这个南宋的宫殿就在西湖旁边嘛哈，所以西湖臭，皇帝晚上都睡不着觉嘛，臭死了，然后受不了啊，所以呢就特别下令设置一支200人的湘军，做什么呢？专门清理西湖的淤泥啊，就是湘军什么不做，就是专门清理西湖啊，这个维持西湖的干净啊，所以这样也要可以成立一支湘军啊，你看这种可以想象这个湘军工作的这种繁琐啦，就是什么五花八门、各式各样的工作啦啊，反正政府有需要啊，就找这些人来做啊。宋代的文人认为哈，用军队从事这种各式各样的公共建设，是减少百姓徭役负担的好办法啊。他们说，这个很好啊，方便啊，而且呢，显示爱民啊，先表示政府爱民，因为这些事情如果没有军人来做哈，就这些负担最后都会落到平民的身上，因为政府没有其他的人力嘛啊，那如果不是军人做，当然就是征调平民。他们说这种
以军人从事各种的劳役，是以政府爱民的一种表现，所以这样的政策就得到文官和文人的支持，所以这结果呢，就是军队被赋予的任务越来越多元，就是越来越觉得很多的事情都可以，我们都可以让这军队来做，既然政府维持养了这么多的军人，那当然就不要让他们闲着，让他们，所以这造成他们的工作越来越多元。所以宋代的文官在评价他们的这个军队的时候，他们其实也意识到这样子。北宋神宗的时代，这已经北宋后期了，北宋后期有一个大臣叫做孙朱，他就说了这样一段话，他说古者兵一而已，今内外之兵百余万，这个国家有超过100万的军队，而别为三四，又离为六七，然后跟古代相比，我们的军队很不一样。在古代，军队只有一种，古代的兵只有一种。到了宋代，军队的数量快速的膨胀，这个军队数量是空前的。你可以想象，一个国家养超过100万的军队，即便是现在21世纪，全世界都没有几个国家它有超过100万的军队，你更何况在1000年前。不是没有到一百，在这个900年前，在900年前居然有一个国家养超过百万的军队。因为我们军队数量很庞大，其实军队的组成非常的复杂，所以他说别为三四，离为六七。他什么叫别为三四？他说我们有禁兵，有乡兵，还有凡兵。凡兵指胡人的军队，在边境上组织这个非汉族，这个依附宋朝的这个部族所主持的军队，然后说最大的分类，我们可以把它分成禁兵、湘军跟反军。那离为六七者是什么意思呢？他说呢，在军队里头有一些未知兵而不知战者。他说我们的军队的工作性质非常的繁多，有很多的所谓的兵，他根本就跟军事跟战斗没有关系。他底下举了几个例子，他说给朝晚者兵也，这个宋代的运河非常的重要，这个因为这个南方的这个物资才这个资源都要透过运河运到这个北宋的首都这个汴京，就现在的开封，所以他说这些负责运输的往往都是士兵，服工役者，在地方上服各种杂役的都是兵，善河防者兵也，整治河流的这个 河川堤防的兵，供起庙者兵也，在那个太庙站卫兵的兵，就是各位你去西湖这个慈湖啊，中正纪念堂啊，对不对？这叫供起庙，我们现在也是，对不对？兵也，养国马者兵也，还有养马的也是兵，还有呢疲劳而坐食者兵也，还有一些人呢，什么事都不做，每天吃咸饭，这些人也是兵，所以他结论就是什么呢？前世之兵未有伟多如今日者也，他说从来没有一个时代有像我们有这么多数量的士兵，前世治兵之害未有胜于今日者也，所以他说结果军队的数量越多，他的问题也就越多，所以他说这个我们的军队有很多很多的问题，所以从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知道，宋朝人他们也了解他们军队的数量是达到历史上空前的高峰，从来没有一个时代像他们有这么多的军队，这是宋代军队军事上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特色，就是多，数量的多。那为产生这样的一个结果的原因在于政府将军人派任多元的任务，因为你赋予军队太多元的任务，让他们做太多的事情，那你当然就要维持那么多的数量，对不对？因为你可以想象这么多的事情都要由军队来承担，那当然士兵的数量会很高。传统我们讲到宋代都说宋代是重文轻武的时代，而实际上宋代在军队的投资非常非常的庞大，你可以想象你要养100万的军队，这个
耗费的资源何其可观啊！只是我们也要了解，宋代在军队上的投资很大，可是有相当多的部分其实都不是花在跟军事直接相关的部门或者范畴里头啊。就你可以想象这些所谓的给草碗啊、扶公益啊、善和房啊、恭请庙啊啊，这些各种各种的事情都由军队来做，可是它实际上跟军事跟战争没有关系啊。就是说表面上啊，政府养兵花了很多很多的钱，宋代啊，从这个开国以后啊，这种批评养兵经费庞大的这种声浪就从来没有停过啊，好像这个宋代是一个这个在军事上极为浪费的时代啊。可是我们如果仔细去考虑这个问题的话，你会发现这个问题恐怕没有那么单纯啊。你政府花了那么多钱养兵啊，表面上说哦这个不值得嘛，因为宋代在战争上面老打不赢嘛，没有看到太多的战功啊，没有太多这个军事成就。可是你还是要另外考虑啊，可是他们这些军队在平时的时候为政府承担了多少的事情啊，提供了多少的服务啊。可是在批评养兵经费庞大的人其实都不谈这一点啊，就说 这种批评其实也不是那么的这个客观啊，也不是那么的公平啊。那各位可以想象这个宋代的军队其实已经蛮接近我们在二十世纪看到的，这个二十世纪台湾看到的，或者二十一世纪台湾看到的军队嘛，哈，就是军队往往从事各式各样的活动，对不对？哈，所以你说现在台湾这个政府预算的这个大概有10%哈，是这个花在这个国防的项目哈，也就是说在军事项目。然后你说，哎，其实也没发生战争，不是吗？对不对？啊，可你也可以想象，可是我们的军队在我们的社会上，它扮演的角色也是非常非常多元嘛，啊，各式各样的事情，反正啊，什么事情没有人做的时候，就想到军人去做，啊，是一样的。宋代其实也是大概就是像这样子一个状态啊，所以宋代的军队跟所谓的古者兵一而已啊，就跟中国古代的这个军队的状况就有很大的差距。好，军队的任务多元，它产生的一个结果就是军人擅长的技艺变成很多样啊，这个啊，因为他们就做太多的事情啊，这个导致的结果是这些军人什么都会，就是不会打仗啊，这个你可以想象这种结果了啊。这个我在这个20年前当兵的时候也有这种感觉啦哈，就是我们每天都做各式各样的事情，大概只有一样事情不会，就是打仗不会啊。这个我们那时候还在金门当兵，可是也是这知道怎么砍树啊、搬水泥啊、扫地啊，哈、啊、这个种树啊，这个种除草种树啊，这个大家都会啊，就是这个、就是花在军事本务的时间反而变得很少。他们宋代军队往往也是这样子哈，就是他们从事各种非战斗性任务啊，所以他们擅长各种的技能，他们也往往借着这种技能来谋生啊，谋取各式各样的利益啦。因为你很难说他会了这些东西以后，然后你说啊，那你不能借这些机会来谋取自己的私利啊。军队投入军事活动啊，来取得利益啊，来这些利益供将领自身的花费或者军队本身的开销，当然从古代就有了啊，不是在宋代才有说啊，军队从事各种盈利的行为，当然这个是一个老问题啊。比方说在汉代、唐代有所谓的屯田军哈，屯田兵把士兵这个让他们在驻地附近屯田啊。这就是一种嘛，就是说他们这屯田也就是从事农业来换取利益啊。宋代是一个工商业发达的时代，所以士兵或者军队赚钱的方式就不只限于农业了啊，因为这个工商业其实更容易赚钱嘛，比农业更容易赚钱啊。北宋建立以后，中央政府为了强化军队的控制，不准军队经商啊，所以你可以知道这个在五代军队在常常经商嘛啊，北宋建立以后，中央政府就严加的管制，但是这样的政策等到北宋灭亡以后就很难继续啊，因为这个天下大乱哈，中央的势力
衰微，各地这个的军事统帅还有这些各个大将、他们有很高的自主权力啊，经商就变成军队的常态。那军队经商在做什么呢？最主要都是侵夺政府的专卖收益啊，比方说宋代酒是专卖的。那你知道造酒其实很容易啦，因为造酒的材料很多元嘛，米也可以造酒，麦也可以造酒啊，这种谷类啊、水果啊都可以造酒，对不对？好，造酒很容易，所以军队这个私设酒坊来卖酒，就变成他们经常用来赚钱的一个手段啊。理论上是不可以了啊，可实际上他们经常这样做，因为理论上酒是专卖的。可是他们就往往侵夺这样的酒专卖的这种利益啊。除了卖酒以外，军队经商的还包括呢什么呢？设立仓库来出租啊，所谓的底库就是仓库啊，他们盖一些仓库，然后租给商人啊来堆放货物。还有呢，贩卖各式各样的商品啊，在当时称之为回役啊，就是军队买一些商品，然后再把它卖掉。还有的呢是设立店铺啊，军队呢就盖一些店铺，然后雇平民来帮他们经营赚钱啊。然后当然还有非常忌讳的就是贩卖私盐啊，这我们上一辈有讲过啊，要侵夺这个盐专卖的收益。那至于工业上的活动呢，军队会成立纺织机房，让士兵来纺纱织布来赚钱啊，所以这个。各位要知道，男耕女织都是这个书本上创造出来的这个刻板的印象哈，在中国古代不是只有女人会纺织啊，军队也会设置纺织机房啊，这些军人也来纺纱织布来赚钱啊。还有什么雕刻作画，有的军人是非常好的手工艺者啊，这个会这些手工艺啊来赚钱啊。还有什么伐木贩柴哈，到山上去砍伐树木，然后送到市场来贩卖啊。军人卖的东西都是不缴商税啊，这个为什么军人卖的东西不缴商税？因为收商税的人不敢跟他收啊，哈，军人身上都带着武器，你跟他收商税，因为宋代商税怎么收？就是交易的地方就是所谓的市集，对不对啊？在古代啊，就是会有市集，然后来进行交易，收商税的人就在那个市集的入口在那边站在那边等你啊，守株待兔啊。就是有一个推着货物过来，他就看你卖什么东西，然后他估算你这个货物大概的价钱，然后跟你抽多少的税啊，然后抽到军人的时候就当作没看到，对不对啊？因为不敢跟他收，对哈，因为然后你跟他收，他拿刀砍你这样啊，对，不敢不就对，这军人的货物都不交商税啊，所以对地方政府跟这个民间的商人。都是造成伤害嘛，因为他不交商税，当然他可以低价的跟人家来竞争生意，对不对？因为他成本比较低啊，所以地方政府收不到商税，然后对一般平民的商人而言，这也是一个不公平的竞争啊。在南宋初年，有一些地方政府因为财政困难，他们也自己去经商啊，他们也自己想办法想去经商赚钱，那这跟军队会有权力上的冲突。所以结果就是，我们看到这个地方政府不断的要求中央政府要禁止军队来经商啊，因为他们这个军队经商对各地的地方政府来说是一个很大的麻烦啊。可中央政府对于这个问题，他的政策一直摇摆不定啊，就是说他一下禁，一下又这个默许，然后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啊。那为什么政府不敢？南宋政府不再全力的禁止军队的这种盈利行为，这是因为他们供应军队的后勤资源不足，因为政府南宋中央政府无力有效的供应所有军队所需要的这些资源或者物资啊。随着战争形态的改变，军队的组织复杂化，各种物品的需求增加。在经商问题上面，高宗时期的殿前都指挥使杨纯宗就对高宗说：“军队必须经商啊！啊，为什么军队必须经商？他说，因为制造军器、船轰就船只、军装、军人的服装、买马、修盖债屋，盖这个营房、工事啊，
天之机告，临时性的赏赐，进士善军不可暂缺。他说，因为我做一个将领，我有这么多的开销，从武器、服装、马匹、这个营房，好，到临时性的这个赏赐，我都要钱。所以你不让我经商，我就没钱，我就维持不下去啊。请注意这个人的身份，这个人身份叫做殿前都指挥使哦，啊，也就是说他们是皇帝身边的军队啊，他是皇帝身边的军队，一个皇帝身边军队的将领都在跟皇帝说，你没有给我足够的钱，所以我必须经商。那你可以想象各地方的军队，当然情况更严重啊！天子脚下的军队都说我没有得到足够的预算来支养我的军队，所以我必须经商啊！那地方上军队当然更不用说啊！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政府当然没有办法这个强力的禁止军人的这种盈利行为啊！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好，在当时军队所需的物品的复杂啊，政府没有专责机构来负责供应军需，那只有军队自办。自办所需的军费，政府没有办法给他由常态性的军队经费里头给他充分的供应，那军队就必须自筹。那要自筹，当然就只好从事工商的活动。好，我们今天先到这。